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黄平仁。昨仔你敢有看到副总统3位候选人咧辩论？辩论讲到一个主题，就是咱国的国防。讲到咱国的国防，赵少康讲是中国实在极强，阁真正大。野钱枪管啊，互野一年拢无较抓，讲是源头打击有较赢，莫阁开钱做即个唱水干，阁摕来加薪志愿役，种种如此，敢是安尼？咱今日3位专家好好来讨论。来，首先紹介現場的來賓。頭一位，淡江大學戰略研究所兼任副教授辛明哲。平林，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第二位，全球防衛雜誌主任陳國明。主持人好，大家好。第三位，軍事連線雜誌總編輯劉學傑。主持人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那麼首先，和大家來看賣，昨仔所謂的這個辯論會頂頭，針對着安怎來強化國防。吳欣盈講，要支持提升國防預算到 GDP 的3%。那麼趙少康是主張建到主戰部隊，每一個人加薪2萬塊。那麼蕭美琴這方面也強調，除了強化軍隊的訓練、軍備提升之外，還愛與理念相近的國家來合作。副總統辯論冊一刷稿，3位副總統候選人佇兩岸外交、經濟等議題對寫，並對中國對台灣的軍事威脅，要安怎強化台灣國防，3個人攏有提出政見。民眾黨副總統候選人吳欣盈認為，愛對實戰化、專業化的方向來改革，嘛認同愛提升國防預算。台灣的面臨的問題就是兩岸軍力逐漸失衡。軍購弊案連連，我們也認同，就是說我們的 GDP 花費要拉到3%的軍方花費哦。這個從志願役以及義務役的部分的分配，志願役為主，然後義務役呢是作為備守役戰力的消耗補充的部分。軍人要有更好的待遇，他們的薪資也要更高。國民黨副總統候選人趙少康是認為，中國國防預算比咱多，咱的錢應該愛開佇適合的所在，主張愛提升戰鬥部隊的待遇。中國的國防預算是我們的17倍，你今天2.5%、3.5%、5%、50%。你也很難拼哦，我們就要集中我們的力量哦，所以我們一直主張要源頭打擊，後備的都是滿編，主戰的都不滿編，所以我主張將來的戰鬥部隊每一個人加薪2萬塊。那民進黨副總統候選人蕭美琴是先針對趙少康甲吳欣盈的講法來澄清，嘛提出提升國防的3大方向。趙少康先生提到說，民進黨是兩岸最大的風險來源。事實上，這個違反全世界的認知。吳欣盈女士提到說，有軍購的弊案，如果沒有證據，就不應該抹滅我們每一個專業人才對國防的付出以及努力。蕭美琴指出，3大方向包括愛強化訓練、升級軍備採購、甲家己製作，另外嘛愛加啲點小外的國家來合作。台灣位佇特殊佇西太平洋第一島鏈有關鍵地位，不管是義務役今年開始恢復一檔的役期，也是副總統候選人針對國防議題對寫，攏顯示台灣國防安全的重要性。記者綜合報道。咱睇看到這個新聞段內面吼，講到2個重點，一個就是講，到底應該源頭打擊這個本對咱即擺國防政策，敢有反對這？這頭一個，第二個，大家想聽到的就是講，每一個人志願呢，愛加薪2萬塊。我要先來請教到辛將軍辛老師，到底這個源頭打擊，這是什麼意思？咱先看這個圖吼，咱看一個國家的國防戰略加軍事戰略，其實第一個愛看這個國家利益，第二個你為國家利益內底找一個上重要的，作為你的國家的目標，後來就是國家安全戰略，會包含外交、兩岸關係甲國防，了後就是國防戰略，你要考慮講你的兵役制度，你的軍隊的規模，後來就是軍事戰略。
啊，军事战略就是讲你的军队要安怎运用，啊，再来就是讲防卫战略的台澎防卫作战安使用。啊，即马讲的这就算防卫战略，其实在于大为部长迄个时阵，伊早就讲过。哦，遮久以前伊就讲过讲伫台湾还是金门马祖，若要相拍，若要作战吼，第一个就是讲叫制敌彼岸，啊，第二个叫击敌半渡，第三个就吹敌水济，第四个就飞敌滩头，最后一个是将敌定来啊。于大为早就讲过啊，咱看110年国防报告书，112年就无啊，不过110年国防报告书的改个拒敌于彼岸。局敌海上，毁敌水际，歼敌滩岸。啊，这个拒敌彼岸，就是讲你的军头若拍来足远，你当然嘛会使拍到大陆。按咱即摆发展超过1000公里的飞弹，啊，这个飞弹就是该距离彼岸，啊，毋过伊的距离更较远。啊，另外就是讲嘛，讲到讲巷战的问题，啊，巷战问题其实伫于大为部长的讲歼敌阵地内，就是一款巷战的概念。尤其讲你若是沿海城镇，你伫遐部署，你伫遐防御啊，那敌人进来，你会使利用这个大城市城镇甲建筑物啊，你会使抵抗敌人啊，消灭敌人。所以赵小可所讲的物件，甲咱即马国防这个方面的人士也好，还是讲民进党、执政党所因提出的国防政策，敢有无共款？其实是共款的啊，咱看110年的国防报告册，伊讲到咱的战略是防卫固守、重城贺主，啊，毋过今年加一个叫纵深防卫。纵深防卫就是讲，唔那伫迄海边尔，你若入来我台北、高雄、台中，我继续甲你作战，叫纵深防卫。其实甲即马政策是共款的。其实是共款的。对。啊，这国民主义，你感觉咧？伊讲甲讲，这个源头打击啊，难道咱即马应该是咱即马有这个源头打击的能力吗？有，咱即马有一个射程1000公里的飞弹吼，这是源头打击的一个武器吼。啊，这源头打击吼，咱无法度像讲美国安尼，咱比如甲1百枚的飞弹牵过去，伊就导航啊，无吼。那这1百枚的飞弹要安创吼？牵在叨位？牵在福建。福建倒位机场、港口，吼，伊个边缘的火车头，为什么牵在遐呢？牵在遐就是降低吼伊个环台意愿嘛，吼，伊莫互伊兵力去夹，咱就安全啦，吼。这是源头打击的一寡概念吼。咱莫讲一寡把这源头的打击的飞弹吼，牵在上海啦，牵在北京，你牵在遐创啊？无效。我牵在倒位，牵在福建啊，我拄仔讲过机场、港口。火车头出兵的所在，对，嘿，你出兵的所在吼，你肯定较有效嘛，所以源头打击的数量爱有够，吼，咱即马可能佫无啥够，佫无啥够吼，咱来想讲吼，咱这飞弹吼，拢一来一去足贵啊，足贵的飞弹拢一来一去拢足贵啦，咱想讲咱最近吼，即几年有量产，啊量产可能量还未够，那为什么安尼讲呢？伊讲其实咱嘛要量产会使啊，咱开偌济钱去量产这飞弹，拢。甲咱的国防经费摕去做飞弹吗？嘛是会使啊，啊不过你其他的，嘛是需要钱的，其他的钱啊，咱怎补充一点嘛？讲赵少康吼讲啊，要加钱吼，加1万元吼，打1万元加2万，加2万，我就问你，啊，义务役的要安怎？你要加2万吗？你是要加2万？对，你是要加啦？你讲主战的要加2万，我一寡后勤的嘛爱加2万啊？为什么爱讲？比如讲有一寡吼兵科吼，伊嘛是战斗嘛是爱。做后备，譬如说工兵，工兵伊嘛爱战斗呢，伊嘛爱做后勤的所在对啊，所以讲较歹听哦，战斗工兵是陆军上忝的单位，啊，你莫讲是战车、炮兵无，步兵毋是战斗工兵上忝，吼，伊个爱够攻，吼，爱个爱拍迄个滩头的障碍物，吼，拢伊爱个爱战斗呢，所以从忝的是讲这战斗的工兵，工兵吼，啊，你运输的。运输嘛足危险的啊，吼，运输的啊，弹药的、弹药的，赛车的嘛吼，这赛车吼，工兵啊、化学兵吼、通信兵吼，这种叫战斗支援的单位，吼，战斗支援单位即马嘛足危险的，因为大量的飞弹甲火箭拢拍会着啊，所以你要加薪2万块会使，
拢爱拢加哦。我就问你讲，你台湾的啊，钱最多啦。台湾你倒位来？你要扣税吗？还是讲发行公债？还是讲大家拢加薪2万？还是讲刷别个其他公部门预算来？你若讲我清楚，会使哦，大家拢欢喜哦，那会使。啊，你若无讲清楚，迄就是画巴拉坑。哦，这哦，有影就要专业的来批评来看吼，咱才会较清楚。有诶听讲，袂歹哦，加薪2万哦，好，我大家就拼性命来做兵，敢是安尼？过去哦，咱征兵哦嘛无讲哦，这成效介好嘛，是毋是安尼？是。周面，我们这样看哈，就是说我们以前义务役1个月的薪水大概是5到6千块。那这次1年的这个义务役，他也有提到说，他把这个义务役的薪水也增加。那志愿役来讲，一直以来这个薪资待遇都是他吸引在招募的时候的一个主题。那像我们自己在过去1年2年办的很多活动，我们都有请国军的单位来现场做招募。那确实很多年轻人他会因为不景气等等原因，他会考虑从军是他的一个出路。那国防部他们也算很积极的配合我们做这个活动。所以，但是在很多，毕竟当兵是一个职涯的选择，他很多人在选择的时候，他会考虑离家近不近啊、危险性啊、风险等等的问题，所以薪资它不见得是第一个优先。哦，因为我们常常虽然讲说你只给香蕉，只能请得到猴子嘛，可是你跟他谈的都是钱，都是待遇，你不谈一些其他的，保家卫国的理念呐、因为我们的是守势作战嘛，那守势作战一个特色就是说我如果第一线没有守住，你就是你自己的家园就会面临第一线的打击嘛。对，那我们刚才讲到说，比如说打巷战好了，像这个问题，我觉得也是一个假议题。就假设今天共军他能够登陆，他的目的一定是要登陆嘛，他不会说我走到一半我就回家嘛。对，他的目的一定是要登陆。登起不可能嘛。对，那我们今天最理想就刚才提到源头打击，我在他在搏地阶段的时候，传那个搏毛的搏。他在那边集结的时候，我就能够对他集结起打击。我不只是打击他的有生力量、人员，我连他的装备、辎重、弹药、油料，如果我能够一臂把它摧毁，那就会延缓他登陆的时间，或者是他会放弃这个计划。所以源头打击的一个重点在这边。那对我方的有生力量的耗损是最小的。那近期我们有很多的就是这样子的武器陆续在服役。那我们在国际采访过程中也偶尔会看得到。好，但是我们不讲是哪一台这样子，对，所以有点机敏这样。对，那我们偶尔也看得到，他确实在路上有参与演训，有在做机动移防的动作。但是如果说假设今天我们原本是讲说我们这个就是歼敌于滩头，或者是所谓防卫固守，那他今天如果他有任何的一个小股的兵力上来，我们举例好，就我们之前讨论过，就是以色列对哈马斯，他也不希望哈马斯进到他的住宅区嘛。可是就是进来的，对，就是有。那你进来之后，你要怎么因应？其实有的在之前国防部也安排过采访，就是在步兵学校。步兵学校是现在叫步兵训练中心，它是步兵兵科的兵监单位，他们在以排级为单位会进去做训练。排级对，每一个步兵排到机步排都要去做训练。那他们会用一个排配属一个特战班，就特战指挥部的特战班，然后。彼此双方来做攻防，那他们会交换，就是可能前2天你守我攻，后2天会交换，所以他们会练习。所以这是必要的嘛？对，这是他们必要。那它的建筑形式其实就是我们沿海城镇那种2层楼、3层楼的透天的形式的建筑，它会模仿说有便利商店，然后有街角，有很多活力点，或者有时候死角。17号啊这种。对，那你排级指挥官，你就要去下决策，我要。如何攻，我要如何守，甚至我要不要夜袭，然后因为像现在都配备了夜视镜，我如何做侦查，然后可以拟定的战略，然后务必让他们在这个东西，因为这个战术一旦熟练，就是你第一线滩岸上来之后，我们会先遇到一个这几年才有，就是台61线，然后它台61线有一些是提岸段，有些是高架段，然后它底下可以适合我们埋伏或者是我们防守。那它如果突破台61线之后，它就会进到沿海的城镇。那你假设说它是小股兵力进来之后，其实你必然要派我们自己的步兵去肃清它，不然就是用以色列的战术，我全部炸毁，或者我全部把它夷平就好。可是因为那是我们自己家，所以我认为我们这么还是要狼对狼啊，对，还是得要人去肃清它。那就有点像是美军在伊拉克一样，它就是变成是逐屋搜索的一个巷战的模式。但其实，在世界上的这种
将领他的用兵上面讲，其实是很避免在城市作战，或者进入所谓的巷战，因为这个巷战阶段是很多东西你施展不开，你的侦查手段有限，你的攻击手段有限，然后你要估计是不是还有没有撤退的百姓，然后它很容易就会变成一个耗损双方兵力的一个。所以总编辑，你的意思是讲，这个巷战哈不可避免，但是大家希望上好爱避免。最好是不要进到城市战、巷战，但是嘛是爱训练嘛。对，训练是一定有，你不无能说像无米人讲，哎呀，卖来训练这啊，大家会惊。会无可能的代志啊，就是说你一定得做准备，你不可能说你战略构想不会随你自己去决定，我决定是这个方向。我想要按的就按的。对，我努力去做，可是问题是说，那你要努力到一个什么程度？那还有一个就是说，好，你就算我把台湾围得跟刺猬一样。那他还是进来了，你不可能毫无巷战的准备啊。对啊，那你说现在我们很讲说，每次汉光演习，他会在淡水河口做一个就是反特工作战的演练嘛。那我们就假想说，敌人从淡水河口进来，然后直接从也许大稻埕那一带，毛人栓入来。对，他也许可以直接进我们的政经中枢嘛。那你这个为什么你去练这个情况？照道理来讲，如果我的外面守的跟铁桶一样，它是我胜好还100%了啊。对，所以不管是负责河防的这个关渡指挥部，还是我们国军在比较中枢的这个宪兵单位，他们都每一年都得做这个演练嘛。是，对，所以这个准备是一定要有，不能说你因为巷战会耗损人命，会损毁我们的财产，而我们尽量避免，而不是说我不打巷战，这个是完全不同的观念。所以这还好，嘿是。咱袂使讲巷战啊，应该咱会使参考乌克兰的战争，咱看到伊叫城市战。咱看到讲，城市战，咱看到讲罗西亚哦，咧讲基辅、哈尔科夫这大个城市，后来拢无甲占过来，无占来原因就是讲双边的部队、甲后备军人、甲民防部队、甲做伙利用这个城市来抵抗，害咧罗西亚军队无法度入来。是安怎？伫今年的国防报告册内底有提到纵深防卫，伊个。就是受到这乌克兰战争的影响，咱想看卖，那解放军差不多30万到40万来攻击台湾，可能为2个还3个方向入来。因若入去台北市，咱台北市若有差不多几万的部队，因若入来，伊会甲分开了后，伊会感觉，散开了后，伊若感觉讲，可能每一个建筑物。每一间厝拢有敌人伫遐用步枪、用火箭弹来攻击，其实对伊影响足大。是安怎讲？美国来讲，因讲city can eat army， 军队上惊入去城市内底，因为你会好炸去。对攻击的部队来讲，伊上惊入去城市。毋过对防的部队来讲，是对咱有利的。所以按来列设迄个城市战还是巷战安尼。这就是。要观众朋友一个概念咯，就是唔能叫吓惊去，这是必然无法度避免，但是咱咧尽量爱练习。那到时阵若有一天会出现发现这种情形，那么必须爱晓用。对，这心理上大家爱有这种态度，是不是安尼讲？注意，咱来讲啊，是讲咱空军甲海军伊的军头部算较长，毋过伊的要啊建立也是讲足开钱。足了时间的，陆军较紧嘛，陆军较紧，比如说9个人一班，9个人一班，咱训练了，咱就使去做陆军啊一个班嘛。毋过伊的军头部较短，所以你会使感觉讲，陆军来拢你拍喺陆地，就是陆地啊，不然陆地啊，看城市啊、上阵拢伫遐拍啊。这是陆军的本来伊的职责就是安尼啊，就是拍上阵嘛，就步枪的设定2000公尺尔，就是遐短啊，短就是你要太敌人，就等。敌人起来吼，你就甲拍一个拍死，这是陆军的缺点嘛，嘛优点。优点是讲咱3-4个咱就变陆军啊，足紧的吼。咱讲歹听就是讲抵抗意志啦，你有迄个抵抗意志也无，你也要抵抗啊。比如讲咱海空军去用拍败啊，你陆军要安创？你若讲要拍好，咱遮就招不管是陆军啊后备拢甲你招民防拢甲你招咱政府会使有啥？步枪嘛，火箭弹嘛，无啊嘛，迫击炮嘛，就这短武器。你有要抵抗嘛？你有要抵抗，就无法度，就可能爱上阵，还是讲请修阵，这无法度，这无法度。伊若要起来咧，伊就要起来。咱若讲海军、空军无法度甲拍败，咱就陆军起来嘛。陆军起来，咱要守到伊
摊头啊、探头啊、报花啊，迄拢爱去守啊，车时嘛是爱去守啊。啊，你规定了，才有去守，啊，你有去练习无？无啊。啊，无嘛。即马讲要练习，你讲袂？哎呀，奇怪，这是足奇怪的思考方式，讲咱是爱练习航战，你甲陆军的战术爱。啊，即马讲，你即马有一个候选人讲啊，咱即马讲啊，咱拍上阵，咱就爱投降。你的意思是讲，咱若解放军入来，咱爱投降吗？毋是嘛？吼，我相信啦，有一般的民众嘛是搁要抵抗嘛。啊，咱就爱莫讲服务者要抵抗民众啊，咱民心若要抵抗，咱部队就爱训练啊。啊，你即马讲。国防部要甲你训练啊，你讲袂使，这是啥物道理？我实在想无。这后另外一个就牵涉着讲，其实咱今仔日讨论这个议题，除了因昨下咧讨论这个国防哦，这个议题以外，其实今年的1月1号开始，咱的这个长官啊，已经对4个月延长到1年啊，吼。我们来请教着这个总编辑吼，咱事实上，这个落去到部队了，这改革的这内容。有倒一寡，虽然咱过去也有可能讲着吼，啊，到目前为止，即马定案的是啥物物件？我们先比较一下哈，就是说我们现在讲说4个月的这个军事训练跟1年，那第一个就是他们的入伍训的时间不一样，4个月他入伍训时间是5周，那在未来的义务役，就是现在开始即将要入伍的这批新兵，他们是做8周的训练。哦，对，那8周是2个月嘛，哈。然后他们就是说原本实弹射击可能在这个训练周期里面，原本是104发，会提升到172发。好，这是我刚刚查的资料。对，那接下来他会完成新训之后，入伍训之后，他会以前我们叫下部队。那下部队之前他们会有，就是说，其实这个我们有点这个年龄层都会了解，就是我们就会有选兵跟抽签，这个都是一样的。你有专长，你就会进到选兵的环节，然后抽签就分发你的部队。那它一样是按照你的户籍地去分发到哪一个单位。那目前陆军成立了几个步兵旅，他们会先把这一些1年的义务役，先让这些步兵旅变成10兵旅。他们原本可能去年都还是只有基干，就是有干部有装备，但是没有兵员。这兵员会陆续把这些步兵旅给充实，对，把它给充满。那他们就是一个专业的步兵部队，就跟刚刚国民兄提的像工兵啊、装甲兵，就稍微有点不一样。它就是步兵，它可能轻武器、排击武器、迫击炮的射击，乃至于说榴弹炮的射击，这个他们可能会去学习。总编辑，你的意思是讲，以早拢是干那，会使讲干那空的安尼啊？我补充一下，就是说。我们新成立的几个步兵，新成立的新成立，因为第一个新训的这个能量是需要扩大的，因为我们义务役招进来之后，它人数会变多，所以它需要新训的能量。然后第二个就是说，它要到这个步兵旅上面，建制在步兵旅里面，然后它的训练的内容就是我们一般来讲驻地训练，好，你在驻地平常日常的训练等等的，然后即将要下基地之前，我们一样会做专精训练。然后下基地之后，比如我去打3军连续，这都是跟一般的部队是一样的训练内容，只是它的役期总共的役期是1年，然后2个月是新训，剩下10个月是在部队。那他如果说你是士兵，你进去都是士兵了，从我们讲2兵开始干嘛，开始做，那你也可以去透过受训的方式，你也可以晋升为下士。但因为义务役的役期只有1年，所以你会下士这个阶级一直挂到你退伍，你不会再晋升。那当然，你也可以从义务役的部队里面去转服为志愿役，那也许你就会去受更多的专长，然后去不同的单位。所以咱有关知影讲，去年嘛是有美国人来台湾教这个大头兵吼，要安怎重新开始训练啦？有当迄阵时咱也讨论讲迄个。气枪术，是气枪术，是。今嘛干嘛过来用？我觉得刺枪术是一个目前不会改变的训练啊，但是它可能形式会改变。对，就是说我们以前是基本刺嘛，它可能基本刺以外也许会增加一些比较实用的，对，比较实用的这个，但这个是可能性的哈。然后第二个就是说，我们去年有个重要说，除了这个我们开玩笑叫英文老师哈，有很多英文老师来台湾，那我们也确实也选派了。2个单位，1个单位、2个单位到美国去跟安全合作旅，对，去他们那边就成建制的到美国，在他们的训场
用他们的方式，用他们的强度做所以你是训练。规班去学啊？哦，不止，不止整个真啊！即马规练规早是规练，即马是规营拢过去，整个营区拢过啊。有啥物好处哦？去第一点是讲，美国吼是去专年哦，去世界拍战争的国家吼，所以伊的经验拢是啥血泪的教训吼，所以咱去。大家国家吼，拢足介甲美国去演习，为虾米？去学伊物啊嘛，吼，去学伊物啊。你莫看讲咱的军事官无材料，无，你要去的军事官英语爱好嘛，英语爱好嘛。你想看觅美国的教官有可能甲你讲台语嘛？甲你讲国语嘛？无可能，吼，伊是不止咱的国家哦，伊是大家国家拢 QQ 吼，比如说这战车营啊，哦，叫战斗机营啊，拢甲你 QQ 的。伊家方式啥物？英语啊，吼，所以英语爱通。吼，英语就所以咱去学习的官士兵，吼，伊的英语拢袂歹，吼，你莫看这官士兵吼，伊转来了，伊的升迁拢有帮助，所以其实有足侪人爱去学习的，都是规营上。对，即马是规营，咱古早拢年业，即马无，即马新闻报道你看拢有，咱的规个什么营拢过去啊，这个古早无共款哦，古早咱是讲拢偷去，新闻报道拢足细项的，即马开始对中国的态度无啥共款，吼，所以咱即马规营的人拢过去啊，新闻报道拢有咧，这是无共款的所在哦。是，这哦，这就观众朋友会当了解讲国防哦，唔是干那讲啊，你的票投哦，倒一党啊，你着青年哦上战场，唔是遮简单而已哦。这事实是安怎？咱啊吼，专家讲来听。这辛永文哦，辛老师，你甲咱讲吼，到底这三个候选人，因在这个国防的这个政见当中。较无共款的是啥物？我刚刚看来讲，像阮这外行的，刚刚讲侯友宜吼，伊讲伊的 GDP 哦2.5%啦，吼赖清德嘛是2.5%，刚刚柯 P 讲伊3%啦，吼，但花钱吼是柯 P 较济啦，但柯 P 哦讲吼全民国防哦万军优先啦，这个全民国防哦，我所知赖清德咱的这个民进党的执政党。嘛是开始咧推测着国民国防啦，这侯友宜嘛讲爱成立全民防卫动员委员会嘛，吼，嘛无啥物无共款啦。到底有啥物主要的差别吗？咱先讲共款的哈，这三个拢讲贺主啦，哦，贺主就是讲，互你的敌人会惊，唔敢来甲你相战，叫贺主啊，像迄赖清德副总统，伊是甲即马政策应该是共款的，叫防卫固守，重陈贺主。柯文哲柯主席伊叫一 D 一 C， 伊叫 Deterrence and Communication。deterrence 就是贺主，嘛是贺主。毋过关键是讲你用啥物物件来贺主。咱看到讲国民党侯友宜是3D 战略，3D deterrence， de-escalation。各一个是迄个deterrent and dialogue 对话，个互你的敌人会惊，即安怎 balance 嘛是足重要。基本上就是讲，爱互你的敌人唔敢来相战，维持大海的和平，这是共款的啊。方式作为可能无共款，目标是共款的。你拄有提到讲，全民防卫动员委员会咱知影即马。咱的全民防卫动员署，伊是国防部以下，伊希望讲会来提升到行政以下，当然每一个有无共款的想法啦。你都要讲到讲全民防卫动员，因为咱即卖常备部队差不多21万，那解放军来可能至少30万到40万，兵无够要安怎？当然嘛后备动员，后备动员佮应用民防。所以这全民防卫动员就足重要的。所以基本上应该是三位拢无啥物差别嘛，吼。会使安尼讲吗？主要方式目标共款，毋过方式无共款。方式无共款吼。主任，你感觉讲，如果因这三个若是拢无啥物主要的差，无啥物伤大的差别的时阵，恁敢有其他的这个建议讲，其实爱强调啥物？在即马这个时阵，上有效、上优先。我讲歹听吼，我都有讲过，用海空军的机甲舰吼，伊的建立的时间较久，伊的建设较久，伊开钱较凶，
毋过伊拳头母剩较长吼，陆军呢哦，伊的钱较少吼，人足济吼，咱讲过来讲，咱几个人咱才凑成一个班吼去作战吼，这有诶三军有伊的特性无共款吼，你爱去思考讲，咱一寡钱吼要安用？啊，是要用喺空军较济，还是海军较济，还是讲飞弹较济，还是讲咱的网军较济？其实咱的网军有哦，咱即马国军都有啊，迄叫资通电军，第四军种吼，陆海空三军无，咱早就第四军啦，迄叫资通电军啦，啊，咱一般都讲网军吼，其实咱讲的网军是讲，你要有领薪水的，吼，这是较个军队的网军，咱有。叫资通电军，吼，这无咁讲，唔是讲你坐办公室啊，讲你坐民间拍电脑，你坐骇客，骇客讲要讲骇进去，迄无啥共款，无啥共款吼。我讲的网军吼是讲咱的资通电军，无共款，咱就有啊吼。就讲这四个军种吼，你要分配，这我感觉你后选你来提出来讲，你偌济，吼，你提出来偌济，咱就感觉讲你的政策是安怎吼？即马较可惜，咱看无讲这四个军种伊就算比例偌济，咱看无吼。那毋过吼，我会使感觉讲吼，赵少康伊讲吼，咱歹搁做掺水干吼，即点我较反骨啊。为啥反对？讲掺水干来讲吼，其实吼，伊的国民党的正爷吼，阵营内底有一个立委陈永康啊。陈永康是古早海军的将领咧，伊敢毋知掺水钱的重要性，知吼。所以我感觉讲赵少康伊讲歹做僭建吼，要甲大家加薪水。这点我是开反对，因为掺水钱吼有伊的好处。为什么讲吼？咱讲歹听吼，掺水钱踮海底活动，水面钱是踮顶悬，吼，水面一个活动反应敢遮尔吼。掺水钱无看伊是立体哦，所以立体掺水钱足歹吹，吼，伊嘛足歹掠吼，所以掺水钱吼对水面钱来讲有伊的优势。伊是嫌讲伤贵啦。即马应该安尼讲啦吼，即马所有武器吼，拢一来一去，吼，拢足贵的吼。咱足贵的无要紧吼，足贵无要紧。咱即马训练人才，咱即马无人才吼，无人才，咱讲歹听吼，咱钱投了吼，武器买好啊，你有人去操作无？敢若无，敢无吼。所以咱不止掺水钱吼，你看迄古早是毋就嘛是啊？战斗机譬如100架，你飞行员有100个人吗？无呢，无，敢若无嘛吼，所以我感觉讲吼，即马国防本来就足了钱哦，不管你是三军的装备拢共款，拢足了钱哦。你要爱好的国防哦，爱好的国防政策，你拢爱开钱哦。你啊无可能讲无开钱哦，然后佫会使吼甲对方迄讲你莫甲我拍，迄是无可能的代志。是，这我要来请教着总编辑吼，这赵少康讲吼，开钱爱开伫吼，这个刀口顶上啦。吼，咱的畅水舰吼530亿啦，人日本的这雷镜号咧海岸哦，因这才150亿啦，无人机哦3000万美金啦，咱哦佫比人较贵啦。是。到底这是事实，还是伊安怎比？是我这样子形容好了啦，比如说你在国际的现货市场上面有没有性能很良好的、口碑很棒的潜舰？一定有，有嘛哈，可以买卖的嘛哈。韩国有做，德国有做，法国也有做，那美国是核动力了，我们先不提它哈。那就好像你去买车一样嘛，厂牌什么功能你都可以选嘛，那一台报价都报好的，对不对？那你就看嘛，就是多少年我就买了嘛，对。那我们现在告诉你说，不好意思，我就是要买8辆车，然后这8辆车呢，可能里面的组装零件有些是我指定的，有些是我没办法指定的，是由美国厂商提供的。然后我还要把它组装起来，我还要它性能好，我还要它那些人才可能从基础的部分就开始帮我们设计，帮我们建造，可能连建造的技术都需要他们来指导的时候，那你觉得你这8辆车的单价会不会很高？哦，这是一定的嘛。好，那我们所谓的国造武器。就是原则上就是一个这样子的历程，就是说你要自己做，当它没有办法量产外销的时候，比如说我们看韩国的武器工艺这几年在国际市场上面有很大的斩获，它的这个战车、自走炮都有很成功的外销，然后包含它的 T5洞发展出来的这个，不管是教练机还是轻攻击机都有外销的。那我们说永鹰做66架，在当时比它的对手 M36
的这个生产数量，预期的计划数量还要高。可是 M346会一直生产，可是我们的永鹰66架之后，理论上就停了。没啊？对，好，那这时候就进入一个很矛盾的一个，就是说，好，我们去争取外销，像汉翔其实这几年有往国外的航展去积极的参展嘛。好，那我们也许听到一个声音，你不是一个真正的国家，才没有人会跟你买武器。那这就变成一个悖论，那就是说，好，那我解决它的问题。我到底要做啊，不要做？对啊，我武器已经做好了嘛，对不对？我已经是现货了嘛，我有技术做，我有材料做，我有供应商，在台湾、台中很多这种精密机械加工、精密零件的供应商。好，那是不是变成我独立了之后，所谓独立了之后，我就可以买卖这个武器？这边它就是一个悖论，就你反对它跟解决它的方式其实是无法放在一起去做比较的。那我们现在潜水舰比较特别，就是因为美国它是核动力，那我们之前有人问我说核动力好不好？我说核动力好，可是核动力的技术高，维持费，包含它除役之后的这个问题就这，对，问题很多，所以我认为我们柴电今年因为锂电池的技术进步了，所以它也性能又进一步的去提升。可是问题是我们现在没有办法购买到现货，所以我们在买的时候就是要组装、要测试。那你任何东西在做第一烧的时候，它会有问题，你要针对这些实际上下水测试之后的问题，你才能够再建造后续的船。我听你讲，我头都摸修呢。对，所以这就是国防投资嘛。那你的相对来讲，就是这些厂房你建立了，维修的能量你建立了，零附件的这些采购管道，你不再有消失性伤员，或者是当有消失性伤员的问题的时候，你可以很轻易的解决它，因为供应商都在你国内，你不需要再去限制于原厂的这些认证的零件，你就可以从所谓很贵的零件买到便宜的而且实用的国产的零件嘛。那这些问题你都要前期的国防投资，对，那你国防投资，你说你这个钱要花在刀口上，那就表示你要买现货咯。那买现货，你有没有现货可以让你买？那没有，那我们就不买了嘛。那问题是这8艘潜舰的作战需求是很早以前就提出来的。那是民进党政府哦，不止，这是很早就会有的，就是购买潜舰这件事情，我们从2战时期德国的就开始要想啊，对，我们就已经在想了，就是从非常非常早之前我们就在想。所以总编辑总共一句，你认为这个钱开了有价值？我认为是有价值的，因为你不做投资，你就是原地踏步，或者是没有任何的动作，什么都不会有。你做出来，你说它，你当然说指称它是个弊案还是什么东西，可是好像我们之前聊过的铁穹嘛，铁穹在发展的时候，这个计划主持人告诉拉斐尔公司说，你不要管，你把你的生产线都准备好，但是他计划没有核定。那可是事后证明铁穹是成功的系统。那人家在问这个将领的时候，你为什么当时下这个决定？他说因为我需要。所以你的作战需求是什么？你要先定出来。那你的目标是满足这个作战需求嘛？那你现在变成是政治的因素去影响了它。那不然照道理来讲，这个潜舰的问题是我们很早以前就能够筹获到的嘛。那所以这对总编辑你这话咱来爱互观众朋友一个概念，这国防的物件爱真正就专业来论专业啦，袂使安尼啊，只是讲使一旁船啦。同款的问题，我们要请教辛老师到底是有贵啊无贵啊？因为我咧想讲无来去赤峰街来台北店，遮买一个遐买一个斗就好啊，敢有遮简单？第一个就是看你的作战的需求是啥货。咱知影，咱即马有4台掺水舰，2台差不多超过70年，2台差不多30多吨，即马敢需要这掺水舰？你看即马解放军的航空母舰2台，即马伫台湾当兵咧驶来驶过去，第三架准备要来台湾当兵，那安怎反制这个解放军的这个海军伊远航的威胁？掺水舰是足重要。毋过即马会使卖台湾武器，敢美国，无美国伊是核子潜舰，无法度卖咱，别个国家无法度卖，安尼要安怎？只好家己做，家己做，佫有防区装备，佫有这技术，拢足歹摕到这个技术，咱足佩服这个黄曙光黄将军，伊会使经过遮济时间、遮济困难，会使做到第一只。有人咧乱。嘿，是讲足贵，毋过第2只、第3只就愈来愈俗，因为人信赖你，即马建立这个输送的管道，还是原料啥货，后来愈来愈俗。毋过上重要就是讲会使提升咱台湾的整体战略，掺水舰的战略。是，主任你认为咧，这有贵啊无贵啊？
我先讲为什么遮贵吼？咱是海龙海凤哦，啊加4只的掺水姜吼。你看伊的掺水姜后壁火莲皮啦，咱叫车叶啦吼，车叶吼。啊，你又讲想讲一个火莲皮啊，4个尔吼。咱若厂厂商若要生产4个，未来8只12个，你一年你即个厂商生产12个火莲皮啊，敢会好？袂好啊！袂好啊！啊你买哦买，啊你若要各干各做，啊是毋爱家己做？是啊，开无啊！其实咱家己爱做，其实咱南部有一个厂商做了袂歹，吼做了袂歹。啊，你有法度开哦，你有法度开，我就做互你，迄叫特规，吼特规啊，特规就是特。即间火莲皮啊，尔哦，啊，咱个看讲，掺水罐伊古早叫潜望镜，吼，掺水镜，吼，潜望镜，你潜望镜，你若做的吼，你铺起来，你起雾，啊，德国袂起雾啊，啊，你买哦，买吼，咱讲啊，歹听为什么美国哦？美国是敢卖武器予台湾，毋惊德是中国的国家，吼，讲啊，歹听就美国做头啦。吼，美国做头啊，吼，咱先看有一寡厂商加入，吼，比如洛克希马汀，吼，啊，然后雷神，吼，伊加入到，大家国家嘛看到啊，美国即个大厂拢加入啊，即个单袂走去，伊袂走去，伊其他停落来，袂停落来，啊，伊看到美国入来，伊好诶厂商就投入来咱诶市场啊，所以王叔讲着慢慢安尼去扣一寡厂商哦，慢慢扣，吼，参水管物啊足复杂诶，吼，你讲看人的一个所在，武器一段，吼，火莲皮一段，吼，内底你看个空调嘛是一段，吼，你空调你比例爱算好啊，吼，比如讲咱呼吸来利用二氧化碳，你袂使伤悬呢，你要安甲调整，迄拢是合温的，啊，你个电线电缆要安配，迄拢合温，吼，啊，就是咱讲歹听为什么遮贵，吼，如果用美国吼去做工，讲歹听做工头啊。吼，做工头讲，去扣或者厂商入来吼，甲咱吼生产吼咱8只的掺水罐吼。虽然讲吼数据有法记，啊毋过吼，咱的台船的工程师，也是讲咱焊这的工人，有经验无？有经验。你莫讲咱掺水罐，你莫讲焊接安尼噗就好啊，无吼掺水罐伊有一个弧度，你知道？弧度就讲伊迄圆的吼，伊这圆的甲佫袂使碰骨哦吼，不，这圆的甲边面无共款，毋是讲咱看拍铁安尼焊接无，迄弧度迄种经验的，迄是讲歹听，迄种美国讲外国技术甲后壁咧看咱工人时间，看你功夫够无，迄拢是经验的传承啊。咱讲歹听，咱第一只的掺水罐较贵吼，可能几个只。哦，就是几个只，所以应该是来讲是，那后手上好爱第2只、第3只、第4只、第5只。才会平均，才会降。啊，不过这就前提讲，这人袂使走去，袂使走去讲，你比如讲，这第一只有单，第二只无单，啊无单，这人拢走起来。咱古早咱的汉上就是一寡工程师，好像走去，就是安尼，因为咱无单，啊无单无多，人捌大家拢爱趁食啊，所以这个技术的工人甲工程师哦爱留来，这种咱的人才。啊，这人才要留落来，嘛是爱钱嘛。有订单就会使。伊至少爱做8只，爱做8只，做8只啊，人就会留落来。哦，这我刷来要请教就总编辑吼。是。咱大家看讲，这个国防经费吼，2.5%甲3%，这差0.5%，这有差啊无差？还是讲应该是讲，甲这优先顺序甲找出来了后，才慢慢增加。因为哦，这个钱，大家听3位讲的，这个钱、遐个钱、遐个钱，人才也爱钱，啊买也爱钱，啊，到底是应该是全面性来提升到3%，是，啊再来分，是，都这种较优先。先解释一下为什么会有3%这个名词哦。当然我大概查了一下，就是说这个大概会是一个，就是说，比如说我如果是美国，我来看你有没有防卫自己的决心，那你愿意花3%的经费来做这些事情，那我会对你比较有信心。这个我是听到一个比较共同的，所以为什么会有3%这个数字？哦，这3%下呢，不是黑马来面下。对，那你说去计算它的时候，就是说就看你要摆到多少。比如说像我查了一下资料，好了，这个我没有查到趴数，我查到金额啊。中国的经费去年它是6.86兆台币，可能比我们的这个税入整个国家的税入还多。对。那你说对他而言，这个叫多还叫少？也许你说以他的量体或者以美国的量体来讲，这不叫多还是怎样？那是比例的问题。
但是我们还有很多其他的啊，比如说社会福利啊、教育啊，所以你增加0.5%，其实你是会排挤其他预算的。那你换个角度看好了，就是说日本好了，日本他们也要提升它的国防预算的总比例嘛。那它去年是1.6兆，好，1.6兆。那台湾去年是5803亿，那我们较前期是提升12.5%，所以我们已经逐步在拉高了。那我认为不管谁当选，假设这个3%的政见，或者是2.5%以上这个政见，它都不会是明年我就变成多了0.5%，它一定是逐步。那怎么逐步？就是我们刚才谈的，就是说你国防部的作战需求是什么？你要先定你自己的作战需求。那以往我们会有个盲点，就是说美国给我们什么武器，我们就用那个武器来打这个武器能打的仗。比如说我们以前没有对远程攻击性的武器，所以我们就只能够做防守。那今天当你有那么多经费，美国或者是其他国家也支持你研发这些东西的时候，那就这样注定对你自己的这个作战需求，你的这个国防的态势是什么？很遗憾的，目前来看大家都太 rough， 我还看不出来你具体的这个建议是什么东西。我下个真专门。对，那这个可能之后才会出现了，但可能昨天第一次发表嘛，哈。那这个部分的话，就是说。它的这个经费提升之后，那我们就讲部队会有一个所谓的部队的维持费用，就比如他人员的薪资等等的。那我们刚才讲嘛，就说我一个人要加薪加2万，那你去算算看嘛，你这个多出来的0.5%，你连穷完啊，马上加薪。对，那这个到底可不可行？还是我的研发经费比例要多一点？还是我的这个比如说重要的人员资产啊，飞行员这些飞弹的操作的手，这些人我要特别加薪把他留下来？因为比如以飞行员来讲哈，他可能在军中领10几万，可是民航公司可能20万起跳，他就有机会去民航公司嘛。那你有没有办法把他给留下来？然后再来一个就是还有一个很重要是，就是说我们毕竟在准备作战的这个阶段是只能做，不能就是我只能准备，我不能真的拿出来用。我们对着西边打一颗看看，不可能嘛，这是不切实际，除非。演习的时候，我们有机会看到这些武器的验证。好，那有些事关机密，可能它的这个能够公开的数据又更少。但其实我觉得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说，其实国防部在这个宣传的这件事情上面要加强。这个不管你是多少趴，你都得加，因为我们现在对于国防，其实大多数人是一个问号。我们去采访的时候，在现地有时候遇到一些当地人，或者是去旅游，对，我们就要跟他讲说，其实我们的能力是不错的，就是不管数量还是什么，他们都很困惑说啊，原来我们的军方的实力还蛮强。我说是，你欢迎你去看看，你可以看到一些不同的东西。那我们在很多东西上面来讲，我们的军方在宣传上面它趋于保守，所以你不管做了什么，你面对的很多的质疑，你没有办法去很好的去回应它，所以你会被人家怀疑说，我们到底这个钱有没有花在刀口上？这个潜舰到底是什么？这个什么到底是什么？你这是不是弊案？你这东西是不是什么东西？对，那我们不可讳言说，现在中国对台湾的渗透是很明显的，包含军方近期这么多的案子出来，但是那案子都还没有侦查完，也还没有审判完，所以我们不敢讲说它一定有或者是没有。但是你换个角度想，就是说，如果你自己的他们会比如被钱去引诱，那你用什么东西去提升他的这个军方叫保防意识？好，那这什么东西可以讲，什么东西不可以讲？那你自己的内部教育来讲，这个可能比买武器，甚至比刚刚国民兄讲说训练一个陆军的士兵都要更简单也更快。是，对，只需要稍微这样。那全民国防等等的，就是从此去延伸出来的。那你多一个支持国军的人，你就少一个反对他的人。咱哦，这讲到这3个候选人哦，咱不是讲质疑讲某一个人讲的唔对。咱是希望会当讲更较专业、更较专科，和大家会当理解来讨论啊。尤其你讲到国全民国防，爱对国防有信心，而且爱全面的袂得涉到啊。主任，你要讲一个今仔日就要发生的一个涉秘的这个案件啊，今仔日就不幸的啊，今仔日差不多1点的时阵吼，有发一个新闻讲，咱3位吼，这个雷达的士官哦，可能欠钱吼，欠钱呢，竟然把上重要的金主吼，可能泄露给别人吼，这个别人呢，可能就是中共哦。那不管如何啦，这雷达站的士官那会泄露吼？为什么重要吼？讲我听哦，这雷达吼，就是咱空防第一个咱的目睭。哦，咱目睭吼，咱即摆毋是定讲啊，广播有定广播讲啊，咱的什么西南空域啊，什么飞机飞来去吼，几台吼，然后军舰偌济艘，啊，你哪知？
啊，即摆手段是啥？用雷达嘛，用雷达去扫掉，查哦，你偌济，几只来吼，几艘来？啊，你即摆呢，咱甲这重要的吼资讯透露互别人，这足危险的。为什么危险的讲吼？这不只是讲吼，咱的雷达的参数偌济拢向知吼，连吼咱当时的无人机当时起飞吼，要拦截，可能对方拢知哦，这足麻烦的。啊，足麻烦，为什么足麻烦？讲歹听吼，咱的雷达吼，也是讲空军的建立的，拢爱时间，拢爱钱。你即摆有法度甲形体甲改变吗？无法度。为啥无法度？因为投资足济嘛，你无可能即摆讲啊换一个雷达。所以规套拢换呀。会使啊，爱钱啊，咱可能无遮济钱，吼，无遮济钱吼，咱形体对形体若无法度二十改吼，可能爱改变软体。软体上面讲啊，比如讲哦，你当时要做遐时间哦，咱改变这个时间，互对方摸袂着，嘿，查袂着吼，这是第一点。啊，第二点讲啊，共款吼，你到底吼，你摄入啥物出去，还是讲你的顶悬的上司啊，你有监视之中啊？这拢爱查清楚啊，因为足麻烦的，足麻烦的讲吼，为什么讲雷达足重要？伊可能是讲咱两个开战了后，第一个家己看就讲哦，原来中国拍飞弹过来，伊看会到呢，咱看无。吼，伊看会到，为什么看会到？雷达扫就知哦，你拍几粒飞弹过来，你起飞或者飞机过来，伊拢看有啊。所以讲好歹听，伊是两岸开战了后，伊第一个先把就看到的人，系啊，伊第一眼知呢。第一个知影人是因的，毋是咱的，所以你讲好歹听，伊是泄露珍珠是毋最重要，最危险嘛最重要。所以吼，这因为这个案件还搁咧侦查当中啦，所以咱看到新闻的发展是讲已经交保，吼，10万20万的交保，但是我还想讲吼，这毋那是也许可能涉到的无严重吼，所以才有当安尼10万20万的交保啦吼，咱后手吼，咱继续过来。追踪这个案件吼，但是讲到这个信心吼，啊，尤其对全民国防吼，我要来请教着辛老师吼，你也伫战略所吼，啊咧教册，啊过去也服役过吼，你感觉咱即马迈入一个新阶段吼，尤其即马长远啊开始变做1年，这1年当中吼，每一个要入伍的这个少年朋友吼，你会当对因讲啥物话？互因对咱的国防，还是对伊在面对的这个未来的这个1年的生活吼，有啥物建议？这边当然嘛足艰苦的，啊，甲伫村无共款啊，伫村爸爸妈妈拢听你的，啊，这边都爱听班长的，听学长的，是足艰苦。啊，毋过你爱想讲，你为着国家，还是为着台湾，啊，有一档的时间来奉献家己。你就要利用这一段的时间好好啊训练，因为可能有一天，那阿强啊要侵略台湾，你还需要用到这个你学到迄个战斗，还是战斗的技能，还是技术，拢用会到。因为过去4个月，讲实在话啊，无法度训练3回，啊4个月兵做后备军人，可能嘛无法度发挥什么战略啊。即马改一档。哦，改一档了后，你会使想看觅讲，哦，你一档会使交偌侪朋友，无共款的朋友，啊，你会使学到，你会使拍即个足先进的飞弹，还是武器，啊，你安尼想就会使，你交足侪朋友，另外讲，可能你未来的事业有几个贵人，可能就是你做兵的时阵拄到的。哦，这会当然对这个方面就去想啦吼。啊，若是军事的专业吼，这上后要超2-3分钟哦，请2位来讲。咱国的，尤其咱进前有一个国防的这个展览会吼，世界各国的这个军火商拢来吼。咱国的即卖这个军事工业的这个发展吼，到底在未来有前景无？咱讲好歹听，咱有一寡物吼，做了袂歹，譬如说中科院的飞弹吼。啊，咱汉上的无人机，迄种做了袂歹啊。其实佫有足侪厂商，咱拢做了袂歹哦。啊，毋过拢藏喺民间哦。咱讲歹听，以色列咱都讲的铁穹，铁穹飞弹的外壳是咱桃园的一间工厂做的哦。所以大家拢毋知吼，这间工厂的桃园，所以咱袂使吼看轻咱家己的实力。啊，毋过吼，咱来国家爱传领吼，即厂商去外口冲，吼去外口冲吼，不管你参加展览会啊，参加什么。飞弹拢尽量去，吼！你去看看世界，吼，你就知影你的眼界开啊，安尼。是，来，钟明姐。我们的那个就是以前联勤啊，现在军备局生产的那个步枪的组件，其实有打进美国的民用枪支的市场。那它的这个很多人拿到之后，他们就组装起来之后，就拿来实际设计，然后发觉
其实品质是还蛮不错的。那我们在这个生产的这些弹药，好，因为这几年美国他们耗费也相当巨大，所以我们也有弹药的这个出口、采购跟出口，所以我们也不见得都只是输入国外卖我们的武器嘛。然后第二个就是说，这些东西它当你会生产之后，其实在你精密加工的技术上面都是有加分的。它不会说你只做完这一单，然后就什么都没有，其他的不会。对，就发票开完钱请款进来之后，它就什么都没有。你的技术会延续，你的厂房也会因为什么东西，它做新的对，你有升级，也许你可以做在别的民用的，但是更精细的东西。那我们以汉翔来讲了，汉翔他们盖了新的副材厂，那他们也不都是全部做军机啊，他也做客机的这个复合材料的零件嘛。那他在世界的这个航空工业上面的这个零件的供应也是一个重要的角色。所以其实当这些工业的零件它都能够